这小伙绝对是个天才，凭着一门精湛的木工手艺，名声在外，成了远近闻名的木工达人。每天找他做活的人络绎不绝，小伙就像变戏法一样，最终成品总能让人大开眼界。小伙是一个木匠，从小就跟随父亲学习木工技艺，他手艺精湛，能够将一块块普通的木头制作成精美的艺术品。为了制作这张茶餐桌，小伙花了很长时间才找到合适的木材。他挑选了一块坚硬且纹路美丽的黑檀木，经过几个月的努力，他终于将这块木材制作成了一张精美的茶餐桌。在老丈人的生日即将到来之际，小伙决定将这张茶餐桌作为生日礼物送给老丈人。他知道老丈人喜欢喝茶，而且非常注重茶道的礼仪和氛围，他相信这张茶餐桌一定会让老丈人满意。当小伙将茶餐桌送到老丈人面前时，老丈人非常感动，称赞小伙手艺高超，而且对这份礼物赞不绝口。这张茶餐桌不仅是一件艺术品，更是小伙用心制作的礼物。他非常珍惜这份礼物，并将其视为家族的传家之宝。接下来手工社就带大家一起看看小伙这极度舒适的制作过程。整个制作过程非常精彩，并且非常解压，相信看到最后一定让你惊叹不已。喜欢手工制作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。视频看到这里，整个制作过程已经接近尾声，这件由小伙纯手工制作的茶餐桌也完成了。小伙的这份礼物不仅展现了他的手艺和用心，更展现了他对家庭和亲情的重视。这份礼物不仅仅是一张茶餐桌，更是他对老丈人深深的祝福和关爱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你们对小伙这件作品有什么意见建议吗？欢迎留言讨论。
喜欢的朋友转发加收藏，每天分享不一样的创意制作。谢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记得点赞加关注，下次来了不迷路。